忐忑不安是什么意思？忐忑不安，成语读音为忐忑不安，意思是心神不定，心神极为不安。成语出自清吴俭人《糊涂世界》卷九，两道听了这话，心里忐忑不定。近义词有心烦意乱、坐立不安、心乱如麻、惊慌失措。反义词有心安理得、悠然自得、泰然自若、举止泰然。成语造句：我在外面闯祸了，怀着忐忑不安的心情回到家里。